如今叙利亚方面的战争已经进入了新的发展局面，俄与伊拉克方面都希望战争能够尽快停止，地区恢复和平。然而美却联合了土耳其进行反叛斗争，直接派兵进入叙，继续抗战的趋势将不会停止。美军如今运送了大量的军需物资，增加了兵力部署，并开始了一系列较大规模的袭击，为的就是确保能顺利打造出反叛基地。6月18日，美军在没有得到允许的情况下发动了空袭，造成了众多人员的伤亡。面对此次突然袭击，叙方表示并没有收到任何的相关信息，一方面也是极为愤怒，并向美军提出了警告，希望美军能够对此事的发生做出道歉。但很显然，美方并没有道歉的意思，宣称此次空袭的并不是美军方面发动的。面对伊拉方面的指责，美政府军开始表现出强烈的不满。美在伊花费了上亿美元，且牺牲了大量的兵力。面对伊如此的指控与态度上的变化，美表示出了心寒的态度，并且在这次的突袭过程中，美方也是伤亡惨重。如今美与伊之间的互炸事件，充分说明了双方之间的矛盾关系已经显现出来。此次突袭发生之后，伊或许会在境内进行美军力量的驱逐，这样一来，美花费的大量金钱就意味着要打水漂了。美长期以自己强横的军事实力为依靠，多次对其他国家进行打压，此次事件的发生也在一方面给了美军一次警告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